你还能不能讲点理、啊、你说谁不讲理、啊、我说、哦、你疯了吧，还跟我妈讲理，咋就不能讲理呢？我妈没想象力，仅次于梵高，推理能力仅次于福尔摩斯，战斗力仅次于奥特曼，危险性仅次于藏獒。没有打火机，说谁是藏獒呢？妈妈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那你是什么意思啊？我的意思是要以和为贵。这还差不多，你还没一个孩子活得明白呢。那妈妈想辞职创业，你支持不？支持。那妈妈还差点启动金，要不、嗯、你这是创业吗？你这不是创我呢吗？我看你还是当猴社会蹩脚料得嘞。肤浅，太肤浅。你不知道吗？有一句话叫有志者事竟成。那对，虽然你长得不在理，但是你说的在理。加油吧妈妈，像你这么努力，总有一天能人头落地。你却能点亮我的心。